现在是凌晨的3点，别人还在床上呼呼大睡，我们已经过来赶海了。没办法，最近的潮水退的都比较晚，我们已经好久没有赶海了。平时想赶个海都遇不到好潮水的，但是今天的潮水退的比较下呀，最适合赶海了。你给我走快点啊！哦，这里有个车螺。车螺？对，快点走了，前面好多人了。今天还带了一堆朋友过来赶海。哇，这里2个墨鱼豆，超跑了一个，这个墨鱼豆好漂亮哦。我看一下，哦，这么肥啊，这么大，脑袋好大个哦，跟个肥仔一样，胖嘟嘟的。对，圆圆的脑袋。刚下来就抓到一个墨鱼豆了。这里又一个墨鱼豆，来，快捞啊，快点捞！哎，这个小一点，这个小一点，没这个大，差别很大。闻味道好吃。这里有好多辣螺，还有青孔，把它全部捡了。哇，这个大个，这样子看不出来是个辣螺来的。戴个手套好一点，它割到手了，这里都是石头。哎，哇，这个稍微大一些，捡完这里都能够一餐了。哇，大的都在底下哦，好多大的呀！发财了，发财了！这个废弃的车里全部长满了青孔，好多，这里都是，那里的比较大一点，好多啊！这里都是，乌鱼湾，哇！哦，一会儿就拔这么多了，都丢桶里，还没摘完，那里还有好多的。这里有一群 QQ 弹弹的水母，但是颜色不一样哎，这个好白哦。这边到那边，起码搁浅了有几百个水母了。这有个大鸟湖，哎，抓到了，搁浅了，哎，回来，啊，这里，直接跑了。另外，你没戴手套就别抓它咯，夹到你就惨了。哇，这有一条虾，这虾好漂亮，哎，这里的，哎呦，抓到了，抓3次才抓到。这番节虾好漂亮。这里又一个这个鱼，搁浅了就是好抓。这有个车螺好大哦，这么大哦，直接捡的。刚下来一会儿就下雨了，要回去了都淋湿了。这个青孔好多，这个大青蟹是他们抓的。今天的所有收获有螺、有鱼、有螃蟹。螃蟹下锅，翻炒一下，等等拿来煮粥。煮好的粥倒入车螺就好了。这个车螺跟这些海鲜煮起来的粥是真的很甜的。好大的车螺，哇，很大口车螺肉，本来想煮早餐吃的，回来又空又累的，一觉睡到了晚上。